开饭了，鸡翅、胡萝卜、西红柿炒鸡蛋、白米饭。米饭啊。带了。带这了。带了妈妈。饭吧，吃饭吧。对，吃完之后再洗手。吃完还少。你要什么？西西小课堂。我会试着吃。啊。吃饭吧，你看。没有菜了啊。是的。要求加餐。在这里。我都到那儿了，你就这么吃吧。又犯强迫症了。快吃。这样吃着才舒服。饭后一展歌喉。猪手。粉丝娃娃菜。蘑菇炒油麦菜。米饭。米饭。胡吃海喝的一场开始了。那个手也得拿，俩手拿，一个手拿不动。这孩子是故意的吧？俩手一个手拿一儿。果然是逗妈妈玩的。还热呀？还是等着吃现成的吧。刚吃了呗，这会儿拿纸那边撕好了，香不香？香啊，香啊！吃个萝卜，那碗不，这是烧的萝卜，真的。也带，这数学实在太好吃。带好吃。对，开始。宝宝喂喂啊，喂宝宝，喂宝宝呀。喂一下呀。开始了，开始啦。在哪？大豆腐。裙带菜。西红柿鸡蛋。米饭。拿过来，这个。你今天好好吃饭了吗？果汁，好吃啊。果汁，好吃就吃吧。哎呀，这是饭。越来越懂礼貌了。对，妈妈了。妈妈这也太敷衍了。好的。你们想唱不唱歌？啥才能唱？好嘞。
哥哥就不用你操心了。筒骨、香菇油菜、南瓜、偷偷尝一口。米饭，开饭了。这基本上是怎么弄的？筒骨炖的软烂脱骨，吃吗？好吃。就会说个好吃。好吃啊！你就没有不好吃的？加油！这个好吃吗？今天就到这里吧。后面的没录上。羊排、胡萝好啦，香煎黄花鱼、土豆炖豆腐、青菜、米饭。不能浪费一粒米。好了，吃饭吧。吃啥吃啊？该从哪开始吃呢？大鱼啊，那你给爸爸来。鱼里的大蒜给造了。吃鱼的时候要看你有没有葱啊。米饭哎。现在不吃菠菜。老了种的菠菜。落地。你多吃好好吃饭。喝饱。啊，再说一遍要喂宝宝吗？好，快点，快点。你咋不自己吃了？